去排个桌子，别让姐姐弄。我俩不要再聊天了。那不行，忘了吧。忘了，我跟你是不良。你打起来了。那接下来就由我们小宋主持大局。家人们，懂了吗？就是这么一大家。上海，上海，就像老鼠爱大米。跨越百年的精神之家，欢迎来到生生不息嘉年华。